之后，发现家里非常的乱。小狼们，爸爸妈妈回来喽！哎，怎么没有听到声音啊？啊，门怎么还开着？小狼！你以为那一点点蔬菜我们吃得饱吗？好了，不要再说了，反正你们明天不在太阳下山以前把蔬菜收集过来，没几分钟，我就不会让小狼们回家。爸爸妈妈，我们要回家。好，我会过去接你们的。老婆啊，发生什么事啊？小狼们都被抓走了，他们要我们拿蔬菜水果去换，不然就不让他们回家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？想办法啊！怎么办？想什么办？啊，老婆，我们找红绿灯巫婆啊！可是他们都这么神秘，怎么联络啊？妈妈，你忘了吗？你有从红绿灯巫婆的电话？等问一下，拿给我。怎么办？那个，爸爸在这边呢。780。爸爸。看这边。喂。喂，请问是红巫婆吗？我是老妈，我们需要你的帮忙啊！有什么事情吗？小狼们都被抓走了。干嘛？被谁抓走了？被大恶羊还有大坏鸡抓去美姬村庄了。好吧，给我们5秒钟的时间，我们立刻到达。好。小朋友们，拜托你们帮我们倒数5秒钟吧。5、4、3、2、1。我们来了！哎，对巫婆呢？对，我知道了吗？不好意思，最近感冒很厉害。我们赶快来想解决的办法吧。我们应该怎么？我觉得啊，我们先计划。好。他喜欢听这个音乐吗？我熟了。红绿灯巫婆与狼爸爸、狼妈妈正赶往美姬村庄。按照计划进行。杨过，大牙，为什么你有椅子我没有？啊，我还有报纸给你看呢。为什么？这么不公平！不要再哭了，你们，我都没椅子坐了。不要哭，还在披萨，你们哭一个，我心情都不好。哇，大坏鸡啊！啊，你不要坐椅子，不要。哎，有点无聊。不过，不知道这鼻子怎么好像怪怪有闻到蔬菜味。你饿坏了吧？不过真的有蔬菜吗？我闻闻看，真的。哎，是苹果，小朋友是苹果耶！
爸。我们为什么要跟你们分享啊？要不是还要座椅，你们这些人打开坐中间，这边不能坐中研判间吗过？后，脚打开不就可以让他坐中间就不？会说小王八啦。怎么那么笨？你以为这椅子很大？还有手机都买光。难转。赵二牙，刚老跟我们说对不起耶。好。是啊。啊，那这样我们好像也有点做错耶，我们好像也不应该抓小狼来威胁你们。对不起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既然大家都认错了，我们就赶快想一个好办法，大家才能和平共处。赶快，有什么办法？哦，我知道，欢迎他们来我们家住啊！才不要嘞！我知道了，去他家一起偷吃披萨。我知道，大家的菜只要拿足够吃的就好了，不要多带，也不要做坏事哦。那我的披萨呢？海带披萨。太好了，以后大家都要和平的相处哦。对呀，这样子你们有的，我们也有哦。以后大家的菜只要拿足够吃的就好了，就不会肚子饿喽。而且呀，我们有不会解决的事情，也可以大家一起出来讨论哦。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如果有